各位老师，大家晚上好。我们今天继续学习《道德经》。我们《道德经》啊，一共是81章啊。我们现在是和大家一起学到第34章了。我们说《道德经》啊，我们要记住一个观点，就是它是天地之间的自然规律啊。那我们的老子呢，是揭示了天地之间的自然规律。我们说这个自然规律的揭示啊，有两种。第一种呢，是通过总结、总结再总结得出的一个自然规律。那第二种是什么呢？第二种是他开悟证悟之后啊，从自性之中自然而然流露出来的一些智慧啊。我们说佛经是怎么来的呢？是从自性中流露出来的。那道德经、周易还有我们的一些科学论证都是怎么来的呢？是通过总结得到的。所以我们科学家验证出来的很多东西它是对的。比如说我们是地球是椭圆形的，它是围着太阳转，这是我们科学家怎么来的呢？它是通过总结、论证、推理，然后求证得到的啊。所以我们《道德经》是怎么求得的呢？这个道理是怎么知道的呢？是老子通过自己的观察，然后通过对先人观察的总结得到的啊。咱们要能明白这个道理。那《周易》是怎么来的呢？《周易》也是这么来的啊，咱们要能明白。所以说《道德经》啊，它不是老子的观点啊，《周易》呢也没有孔子的观点，都是谁的观点呢？都是天道规律的观点。说白了，天道本来如此。所以呢，《论语》里边有一句话叫述而不作，信而好古，叙述而没有创作。叙述什么呢？叙述本来就存在的自然规律。那所以我们学习《道德经》，大家要能明白，就是告诉我们道它是什么样子啊，什么时候我们离道最近，什么时候又离道最远。大家要记住一个观点，心平静的时候啊，不为外物所转的时候，这个时候离道是最近的。那我们的心越来越不平静，别人批评我们，别人表扬我们，我们心动了，这个时候就等于离道远了啊。大家记住一点。所以说外不着相，内不动心，不光是佛经里边告诉我们的，我们所有的经典要想回归自然规律啊，用这个中国的传统文化来说，达到这个天人合一的境界啊，就不能离开这个观点，也就是外不着相，内不动心。那一般人做不到啊。什么是外不着相，内不动心呢？啊，外在任何事情它的发生，它的发展都不能让我心动。说白了就是不能染污我的清净心。那因为别人骂我们了，我们生气了，我们的清净心被染污了吗？被染污了。那别人夸我们，我们生气了啊，我们高兴了啊，不是生气，我们高兴了，是吧？抑制不住的兴奋，这个时候也是清净心被染污了。那我们孔子、孟子、颜回、曾参这些圣人呢，他们都有一种快乐，叫什么呢？孔颜之乐啊。大家能明白什么是孔颜之乐呢？这种乐和物欲没有任何关系。这种乐是什么呢？是从清净心它里边流露出来的一种寂灭之乐，我们称为法喜，也称为法乐。那这种乐怎么样呢？非常非常的怎么样啊？享受。那我们说现在我们体会不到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在物欲之中沉浸着啊，沉浸在物欲之中，我们所体会到的快乐是什么呢？是物欲的刺激，对吗？我们今天吃到了一个好吃的东西，我们高兴一会儿；明天吃到了一个好吃的东西，高兴一会儿。那后天、大后天如果吃不到，我们的心就不开心了。这是什么呢？物欲的刺激，对吧？我们买一个好看的这个衣服穿在身上，能高兴一个月；买一辆好车，能高兴一年。它能长久吗？这种高兴是属于物欲的刺激，它不是真正的法乐。法乐是什么呢？跟外在的事物发生的事情没有任何的关系。大家要能明白，那没有任何关系，我们恰恰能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的处理这些事情。所以《论语》里边告诉我们，好，不知命无以为君子啊，不患人之不己知，患不知人也。什么是不患人之不己知，患不知人呢？就是我们要先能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的看清楚我们自己。怎么看清楚我们自己？把物欲摒除掉啊，把杂念摒除掉，
让心恢复澄澈灵明的这个境界，这个状态。就像镜子本来上边有很多污垢，我们把镜子上的污垢擦掉了，这个时候镜子清净了啊，这个时候自然而然能够照见万物啊。那我们人心比镜子怎么样啊？比镜子更了不起啊。镜子只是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的照见万物，那我们心清净的时候，不光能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的照见万物，还能从这清净心之中生出快乐，生出欢喜啊。那这种快乐生起来的时候，外在的任何物欲都不能动我们的心，好它不能动我们的心，坏也不能动我们的心。知道原因是什么吗？因为这种寂灭之乐，这种恐言之乐，它太快乐了，外在的任何事情都不能让你产生什么样啊分别的念头，你不会离开它，这叫常住于人道之中。所以有人说颜回对吗，他怎么过得这么清贫，他依然那么快乐呢？我们认为人家过得清贫，为什么呢？我们认为的清贫是他没有好吃的，他没有好穿的，他住的也不好，这是我们认为他清贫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在好吃好穿好住在这样的环境中待久了，我们觉得离开这样的环境我们就不快乐。但是咱们记住，圣人的快乐跟物欲没有任何关系。那这跟道德经有关系吗？有大关系。咱们记住，什么是圣人呢？心回归自然规律，没有任何一个念头的时候，这就是圣人。其实圣人是什么人呢？就是回归了自性，回归了天道规律的人啊。我们说佛经里边阿罗汉把莫那什放下了，执着放下了，莫那什不发挥作用了，这个时候什么呀？有念头但是没有执着了。那菩萨呢？菩萨是把分别也放下了啊，还有无明烦恼，连分别起心动念都没有了啊。那真正的回归天道规律，像道德经这里边所讲的，什么时候回归天道规律呢？没有任何一个念头，人心就是天心，这叫真正的回归自然规律了啊。要能明白这个道理。那这个道和人心有关系吗？有关系啊，道就是人心。那什么时候人心变成道心呢？物欲摒除干净啊，这个时候人心就是道心了。所以中庸里边告诉我，天命之谓性，率性之谓道，修道之谓教。什么是天命之谓性啊？天道规律就是我们的自性啊。我们怎么样让我们的自性和天道规律完全融合在一起啊？就是把物欲摒除掉。所以说修道的过程我们称为教，是什么呢？教育。教育什么呢？告诉我们，教给我们如何去摒除掉物欲，传给我们摒除物欲的方法。大家要能明白这个道理啊。所以道德经告诉我们什么呢？告诉我们道的样子，道的微妙，如何回归大道，如何保持大道啊。所以我们看，我们每次讲经典啊，讲论语的时候是这个样子，讲道德经的时候是这个样子啊，我们讲中庸，讲大学，讲孟子的时候都是这个样子，给大家怎么样啊，把我们的大纲串一遍。咱们记住，解任何一部经都离不开这个大纲。大纲是什么呢？相当于穿珠子的这个线啊。如果怎么样啊，只有珠子没有这个线把它串起来，那我们学这个经教往往就是一盘乱珠啊，摸不着头绪。只要有线存在，我们才能按先后次第把它串起来啊。那我刚才给大家讲的，觉得不是在谈道德经吗？不是，那是谈什么呢？谈所有经典共通的一个东西，这条线，我把它称为大纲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经文，我们来看第34章。大道泛兮，其可左右，万物治之以生而不辞，功成而不有，依披万物而不为主。这个泛兮左右之指的什么呢？告诉我们这个大道四处漫游，无处不在。那你说这句话讲的对吗？讲的太对了。我告诉大家，世界上本来什么都没有，连这个世界都没有啊。世界来自于哪里啊？来自于最初的念头。这个念头是什么呢？叫一时顿现，突然有了这个念头，然后世界万事万物就出现了啊。那么无数次的给大家分享，就是让了大家能够明白这个东西它不深，它很简单，大纲也不深，很容易就能把它找到然后理解
这个大纲是什么呢？就是世间万事万物都是从无中生起来的。那为什么从无中生起来呢？这个无里边突然产生了一个念头，这一念波动万物都出现了。那你说形而上者谓之道，形而下者谓之气，这个气是什么呢？就是指的万事万物。我们的桌子，我们穿的衣服，我们的闹钟，我们的摄像机啊，包括我们的身体，都是怎么样啊，在被大道掌控着。为什么呢？我们脱不开它。为什么脱不开呢？因为我们是它变现出来的啊。所以说世界上任何物质本身是没有区别的，知道为什么没有区别吗？都源于道啊。又然后通过我们中国传统的这叫阴阳二元论，两两发生变化，产生第三种物质啊，我们的物质就越来越多，结构就越来越复杂。其实回到根上只是最初的波动。那我们中国传统文化呀，用阴阳二元论把它描述出来了。怎么描述呢？太极，太极我们说的是什么呀？先天之气，这个时候还没有物质出现，只是一种气，甚至连气都没有，只是一个怎么样啊，看不见摸不着的一个规律。那太极后边突然有了波动了，就出现什么了？出现了物质。这时候最先出现的是两种物质，哪两种物质呢？啊，就是阴和阳，也就是天和地。当天地出现了，两两发生作用，又产生什么了？山河水火雷则这些慢慢都出现了啊。所以说万事万物都是由道所生的，那道掌控着万事万物。这句话大道泛兮其可左右，告诉我们就是道永远在我们身边，不离它啊。我们遵从它就叫有道德，我们违背它就叫没有道德。我们遵从它就有福，我们违背它就有祸。你要问为什么？没有原因，道本身就是这样存在的啊。所以周易里边告诉我们什么呢？啊，告诉我们积善之家必有余庆，积不善之家必有余殃啊。余庆是按道行事，余殃是违背大道，大家要能明白这个道理。那上次啊，我们讲道德经的时候啊，有一个人就跟我们提这个意见了，说佛经才是根，不应该学道德经，应该学佛经。我想告诉大家，每一部经都是根啊，它揭示的深浅不一样，揭示的回归大道的方法不一样，但是啊，都是什么样啊，经典。什么是经典呢？永恒不变的规律。咱们要记住一点，只要有经典存在，就有适合它的人群。那我们说小学有小学的教材，中学有中学的教材，大学有大学的教材，明白这意思吗？我们每个阶段有每个阶段要学的人，没有每个阶段啊要学的东西。那你小学阶段能学大学的课吗？不好，对吧？也学不透。你幼儿园阶段能学高中的课吗？也学不透。幼儿园学幼儿园的课啊，高中学高中的课，大学学大学的课。为什么呢？不同的根性对应着不同的东西。那学道德经的人怎么样啊？有他该的遇到的这个根性，就他只能学道德经，学别的他学不透，明白吗？他有这个作用。那学儒家经典的人呢，他只能学儒家经典，学别的经典那个经典他不相信，他也不爱学啊。大家要能明白这个道理，所以才有夫子的因材施教。什么是因材施教呢？有的人是吧喜欢音乐，教音乐；有的人喜欢美术，教美术啊；有的人喜欢作诗，教写诗，对吧？有的人喜欢打仗，咱教兵法，这叫因材施教，是每个人的根性来怎么样啊？指导他学习什么，怎么学啊？而不是说一棒子打死，你们必须都学佛经，没有这个道理啊！因为有的人他到死他都不知道佛经是什么，有的人他到死他都不知道道德经讲什么。他只学儒啊，是吧？他只学大学、中庸、论语、孟子啊。咱们要记住这个道理，任何一部经存在都有它存在的意义，千万不要厚此薄彼，轻视任何一部经。当然话又说回来，不光不能轻视任何一部经，也不能轻视任何一个人啊。咱们要记住，能否讲经典，能否通经典，这是和根性有关系的，要能明白这个，这和年龄没有关系，这是根性。
好，我们看，万物持之以生而不辞，万物依靠它存在，依靠它而生长，依靠它而发育，这是它存在的一个目的，存在的一个意义。所以我们人怎么样生活呢？依靠道。什么是道呢？道告诉我们白天要工作，晚上要休息。道告诉我们春天要播种，秋天要收获，对吗？我们只有遵从它，不违背它，我们才能过得好，才能生活得好，对吗？大道告诉我们做子女的要孝顺父母，要友爱兄弟。大道告诉我们做员工的要忠于领导，忠于公司啊。大道告诉我们做丈夫做妻子对家庭有责任，必须要有担当，这都是自然规律。你违背这个，必然就有祸。那怎么样有福啊？遵从这个大道，对吗？做丈夫的是家里的顶梁柱啊，做子女的好好孝顺父母，做员工的拼命为公司谋划，这个就一定有福。咱们记住一点，回归自性之后就是悟本。怎么悟本呢？把自己的言行和自性相一致了，这叫什么？悟本。那有的人言行和自性一致吗？言行和自性不一致。为什么呢？他言行不听自性的，听物欲的。举个例子，物欲告诉你不要孝顺父母，不要友爱兄弟，钱是第一位的，别的都排老二。这是什么呢？这是物欲告诉我们做的，这不是大道告诉我们的啊。孟子讲性善，荀子讲性恶。什么是性善呢？自性的流露是善啊，物欲的流露是恶。那怎么样恢复自性的善呢？把荀子所说的这个习性给它去掉，那本性自然而然就彰显出来了。那我们很容易被这个习性所迷。我们今天在上课的时候还给同学们再举了一个例子，我们说有卖棺材的，有卖车的。那卖棺材的他想多挣钱，他心里边就要想着别人死吗？是不是？卖药的他想多挣钱，他就要想着天下人都生病吗？不是这个道理啊！如果卖棺材的想着天下人都死，那是被物欲遮蔽了，心中只是想着钱。那卖药的如果想着天下人都生病，那也是被物欲遮蔽，心中只想着钱。那我们比这个境界要高一点啊，谋乎其上得乎其中，谋乎其中得乎其下，谋乎其下不可得也。所以你看我们身边那些谋乎其下的人，往往想着挣大钱挣大钱，最后有多少能挣到大钱呢？挣不到大钱，因为谋乎其下不可得也。那应该怎么想呢？卖棺材的和卖药的应该用什么心来对待这个生意呢？我们是为大家提供一个方便，对吗？我们不希望这个人死，我们也不希望这个人生病。所以我们古代药店门口都贴着一副对联，什么呢？但愿世间人无病，何愁架上药生尘，是吗？他并不是希望人生病，他是希望人不要生病。但是万一真有人生病了，我不能看着你无药可救就这么死了呀，我这儿有药，我还能帮你。所以卖棺材也是同样的道理啊，人过世了，你不能让他曝尸荒野吧，得有人卖这个棺材啊。这是一种什么心做生意呢？悲悯苍生的心做生意，它和自性相应啊。你只想着挣钱，不想着为他人服务，这就违背自性。所以说真正能把生意做大的人，真正能够越来越好的人，他的心中一定不是只有一个钱字，还有比这个东西更重要的一个东西在指引着他。大家有能明白？好，我们看后边，功成而不有，依备万物而不为主，常无欲可名于小，万物归焉而不为主，可名为大，以其终不自为大，故能成其大。什么是依备万物而不为主啊？万物依靠它生长，功业成就了，万物长好了，长大了，它不居功啊，能明白这意思吗？你看这个世界上所有的事情都是依道而存在的，春天播种，秋天收获，我们这个庄稼长得特别好，道会骄傲吗？说这事在我的指引下它长出来的，它不会骄傲。那我们人有人成为圣人了，有人成为君子了，有人成为有钱人了，这个道会说哎呀，这是在我的指引下，他听了我的话，他才这么了不起的，会吗？不会啊。这是什么呢？依备万物而不为主啊，指引万物，帮助万物啊，无私的奉献，但是呢往往不怎么样啊，居功。大家要能明白这个道理。好，我们看后边，
常无欲可名于小。什么是常无欲呢？咱们记住，有欲的时候自性被遮蔽，无欲的时候自性开显。常无欲是什么呢？道有欲望吗？道没有欲望。大家记住，这个常无欲的欲不单单是指没有欲望，还指什么呀？连一个念头都没有。因为天道规律有念头吗？没有念头。那佛经里边告诉我们，像钟一样，圣人的心像钟一样，大扣大明，小扣小明，不扣不明，像镜子一样，你照在镜子上它有物，你离开镜子什么都没有，只是空空如也。所以说常无欲指的是天道规律啊，大家要能明白这个意思。但是为什么天道规律是小呢？大家记住，这个时候是自然规律存在，但是它没有发挥作用的时候。那我们看后边，万物归焉而不为主，可名为大。这个时候为什么称为大了呢？万物因为它的存在而生长得特别好。他动心了吗？没有动心，这叫怎么样啊？大。所以这个大，大在何处呢？大在不动心，大在不受影响。所以圣人是什么呢？外不着相，内不动心啊。我们认为他在做事情，我们认为他在谋划，其实没有谋划，其实没有做事情。为什么呢？心未动。那你说他心未动怎么做事情呢？这是众生有感，他必然有应啊。这个感是怎么来的呢？把心归于真诚。所以曾国藩先生告诉我们，一念不生是为诚啊。我们达不到这个境界，我们达不到一念不生，我们能达到一个什么境界呢？达到一个啊心和道相应的境界，起心动念不违背自性。这个时候我们怎么样啊？就不会被物欲所转，我们能创造万物，我们能普遍的给予万物恩惠，对吗？我们能辅佐国君称霸天下，但是我们丝毫不居功啊！这是大道的作用，也是大道的一个特征，对吗？那你说有的人他辅佐皇帝是吧，称霸四方了，他带着一个公司上市了，他骄傲了，他傲慢了，这一骄傲一傲慢一自以为是，离道就远了啊！这就不算是大了。什么是大呢？有功于天下，发挥了很大的作用，心丝毫不动，不沾染一点习气，不沾染一点好，也不沾染一点坏，这恰恰就是最大的好，所以我们称它为大。那说常无欲名于小，这个小是什么呢？没有人引诱他的时候他的心不动。那大是什么呢？有人引诱他的时候他的心也不动，丝毫不受影响。圣人是什么境界呢？圣人就是什么呀？后者的境界。那你说有没有人是前者的境界？有啊。那你看我们社会上有很多的修行人在深山里边去修行去修炼，也能做到不动心。我们可以说他是常无欲，但是呢还是小。那什么时候他能变成大呢？他在深山里边修啊，修的确实不错，能够不动心了，是吧？能够不被物欲影响了，到大城市生活两年试试，一生活被转了，对吧？所有的东西都能引诱他的内心啊，所有的东西都能使他动心啊，那就不能称为大了，又变回普通了。大家要能明白这意思。道是什么呀？道是心不动啊，本体是不动的，这叫如如不动啊。慧能大师说得好，何其自性，本无动摇。记住，一动摇了就不是自性了啊。什么在动摇啊？虚假的那个相，虚假的那个念头在动。念头有吗？念头有，但是它是不真实的。所以说有并不等于空啊，念头有啊，因为有这个念头就有物质世界，但是这个物质世界是一个生灭法，它是一会儿生一会儿灭，它真实吗？它不真实，本身规律里边没有这个东西。所以说它出现了，我们能随着它动吗？不能动，一动你就从天道规律里边出来了。大家一定要明白这个意思。所以啊，有很多人去研究道德经啊，去研究这个佛教的经典，你用意识心去研究，你永远怎么样啊？达不到智慧彼岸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东西它是脱开意识心，放下意识心，瞬间回归自然规律的一个过程。你用意识心去研究，你越纠结越作茧自缚，越纠结越无法出离，明白这意思吗？所以我让大家去读经典，怎么去读经典呢？不要用意识心，要用觉，而不要用识。识是什么呢？
啊，是六识，眼耳鼻舌身。我们不要用这个东西，我们用什么呢？用觉啊，觉它和自性相应，识呢，识和自性不相应，它相违背。因为自性里边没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执着，要能明白这个道理。好，我们看后边，以其终不自为大，故能成其大。明明有功于天下了，这个心丝毫不受影响，对吗？建功立业了也不受影响，心始终如什么呀？如水一般平静，这叫真正的能大但是不大，是吧？能居功但是不居功，但这恰恰能成就他的大，能明白这意思吗？就像大地一样，很无私吧？我们住在大地上，我们生活在大地上，我们种庄稼，我们播种，我们建房子，他向我们要钱了吗？没有要钱呀，无私，是吧？因为无私，恰恰成就了他的大，他是所有生命的依靠，他是万事万物的一个依靠啊！大家要能明白这个道理。因为他心不动，咱们记住，只要心一动，马上境界就变低啊！就像我们有钱了之后，你这个有钱是属于名和利，它来自于哪里呢？它来自于自性。我们立身行道之后，我们的名和利随之而来。你的心如果突然离开了这个立身行道，离开了自性，把心转到什么呀？物欲之上，转到名利之上，怎么样啊？你的名利马上就消亡啊，瞬间从抛物线的顶点怎么样啊？开始减少啊。如果心没有往名利上去走一点，那一直就是向上的一个直线。大家要能明白这个道理。好，我们看《道德经》的第35章。直大象，天下往，往而不害，安平泰。这个安平泰就是平和且安宁。咱们记住，直大象是什么呀？大象这个象指的就是大道啊。直是什么呀？坚守大道。这个直指的是坚守的意思。坚守大道，天下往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我们能够遵从这个大道，我们能够不违背这个大道，天下人都会归附于我们。为什么天下人会归附于我们呢？因为我们的行为和自性相应。咱们记住，世间所有的生命其实是同一个自性。所以孟子说，人人皆可为尧舜。佛也告诉我们，每个人怎么样都有如来智慧德相，这是同一个意思。因为都是一个自性，我们把行为让它和自性相应了，自然而然能够感动周围的人。我经常讲，这叫什么呢？这叫自行化他，这又叫正己化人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把和天道自性相应的事情做出来了，那周围的人看到了之后，他会受感动啊，他受了感动就会向我们靠拢，我们的人气就会越来越高。这也就是儒家经典里边告诉我们的，故有德自有人。咱们记住，这个人他不是指的人，他指的是什么呢？指的人气。一个人有了德行，必然有人气，也就是这里边所说的直大象，天下王。一个人能够遵从大道，天下人必然归附于他。这也是论语里边告诉我们的什么呢？为政以德，譬如北辰，居其所而众星拱之。就是这个意思。直大象就是为政以德啊，天下王就是众星拱之。所以所有经典讲的都是一回事儿。如果有人说，哎呀，道德经跟论语不一样，是吧？金刚经跟心经，还有这个道德经，还有庄子，还有这个大学中庸论语孟子，他讲的都不是一回事儿。你没学通，你没学透啊。怎么叫学通，怎么叫学透了呢？咱们不说咱们正悟，在解悟上它就是一回事啊。咱们要能明白这个道理。所以说解行相应，解行相应啊。我们佛门文殊菩萨、普贤菩萨，一个表解门，一个表行门，任何事情都有一个理解在怎么样求证的过程。所以中庸里边告诉我们，为学之道的方法是什么呢？博学之，审问之，慎思之，敏辨之。这是什么呢？这是解悟。后边还有一个笃行之。这个行是什么呢？是证悟的过程啊。咱们现在没有证悟没关系，咱们先解悟啊。解悟都没有解明白，那能行吗？那不行啊。尤其是咱们现在的这个国学，这些老师们，这些经学老师们，自己没有搞明白，出去给别人讲，往往怎么样啊？出大问题啊。我们讲浅一点，讲孝啊，讲仁，讲义，讲利，讲体啊，讲这个义，讲这个述而不作
讲信而好古，讲这些可以，那再讲深一点呢，怎么样啊？往往自己搞不明白，这个时候我们就不要再讲了。为什么呢？容易出状况啊！我们把一个人引导错误了，我们自己怎么样也不好。大家要能明白这意思，我们要对别人负责呀。所以说我们静下心来，把每一部书啊，咱们都尽量的在解悟上让它通透啊。解悟通透难吗？不难，非常容易。那孔子的弟子正悟的不多，但是解悟的确实不少啊，解悟的确实不少。好，我们看往而不害安平泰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一个人有了德行，人气就会越来越高，天下人怎么样啊，向他靠拢。向他靠拢之后，他有没有害天下人呢？没有害天下人，就是他能够给予这些人恩惠。咱们记住，施比受有福气。施是什么呀？给予别人。受是什么呀？接受别人对我们的恩赐。明白这个道理吗？我们应该怎么办呢？我们应该让我们的心啊，始终处于和道相应的状态。这个时候我们就能用这个心来对待别人。那你说用这个心来对待别人就不害人吗？当然了，因为道心里边只有爱，只有温暖，只有慈悲，只有祥和。咱们记住，天地宇宙之间的自然规律只是一个字，爱啊，只是一个字，爱。那我们用佛经里面的话来说，佛经的话来说是什么呢？是慈悲。那这是两个字。那用儒家，用孔子孟子的话来说是什么呢？这是仁，大家要能懂。那用道德经老子的话来说是什么呢？这叫道啊。这个道它的外露是什么呢？就是慈悲，就是爱啊。因为我们能爱，我们能慈悲，所以来归附我们的人一定是安平泰。安是什么呀？平安，心安。平是什么呢？平静。泰是什么呀？泰就是安稳。咱们要能明白这个道理。所以说孔子孟子推行仁政，为什么推行仁政呢？这是王道。王道是什么呢？不用一兵一卒啊，天下百姓自然归附。为什么呢？在别人那里吃不饱穿不暖还要去打仗，是吧？家破人亡。在你这个治下的国土里呢，吃得饱穿得暖，百姓丰衣足食，人人怎么样啊，安平泰，是吧？就是这个道理。所以说孔子啊，他在推行尧舜禹文武周公的教化，就是怎么样啊，想恢复这种盛世，没有战争，只有祥和的这种盛世。那这种盛世好恢复吗？不好恢复。首先国君要回归自性，那慢慢的才能带领天下百姓回归自性啊，要能明白这个道理。来，我们看后边，乐于饵过客止。饵是什么呢？好吃的。乐是什么呢？好听的。音乐和美食能够什么呀，让我们停下脚步。为什么呢？我们一般人听到好听的话，尝到好吃的味道，心都会被它所转，对吗？心都会动。那道之出口，淡乎其无味。回归大道的这个口是什么呢？是不动心。不动心是什么呢？就是无味。如果你吃好吃的被他所转了，你听好听的被他所转了，那和道还相应吗？不相应了。那道有起心动念，没有起心动念，是吧？道有执着吗？也没有执着，它是自自然然存在的一种状态。所以说我们想回归道，记住一点，千万对任何万事万物不要动心啊。这个不动心指的是什么呢？世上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，但是丝毫不走心啊。用佛经的话来说是什么呢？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，看得清黑，看得清白，分得出善，分得出恶，就是没有执着。执着是什么呢？有执着就有痛苦啊。你说我就喜欢黑的，不喜欢白的，所以你看到黑的来了你就欢喜，看到白的来了你就痛苦。而把执着去掉了会发生什么呢？是黑的白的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啊，不会执着喜欢黑，也不会厌恶喜欢白啊，也不会厌恶白。要能明白这个意思。所以说淡乎其无味，这是入道之门。咱们记住，心不动就是入道之门。如果你做任何事情心都动了，永远离大道很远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大道是不动的啊，如如不动，回归大道。你有一个念头都叫动了，更何况你动心了呢？更何况你生气发怒了呢？啊，生气发怒这个烦恼啊，比念头这个烦恼还要重啊。
所以说真正的回归自性，连念头这个很小很小的烦恼都要断掉，这才是真正的回归呢，这才是真正的不动心呢。有念头就叫动心啊，更别说还有这个生气发怒了。好，我们看后边，视之不足见，听之不足闻，用之不足记。这个记是什么呢？就是尽，就是用之不尽。视之不足见，听之不足闻是什么呢？看他看不清，听他听不到，但是却用之不尽。说白了就是大道啊，看不见摸不着，但是始终发挥着作用。那这个用之不足尽指的是什么呢？指的就是大道它是无始无终。我们《论语》里边有一句话叫什么呢？叫仁者寿啊。孟子告诉我们妖兽不二。什么是妖兽不二？什么是仁者寿？回归天道规律的人，他就回归了什么样了？自性。这个时候就没有寿命了。为什么呢？啊，因为寿命一尽，回归大道。所以说对他来说无生也无死，他永远存在，所以是用之不尽啊。看得见吗？看不见。摸得着吗？摸不着，永远存在。所以说孔子还活着吗？还活着，你只是看不见摸不着而已，他已经回归大道了。我告诉大家，这所有的物质都是孔子。那释迦牟尼还活着吗？他也还活着，世间万事万物都是释迦牟尼。为什么呢？这都是自性变现出来的。而释迦牟尼回归自性了，孔子回归自性了，如果你回归自性了，任何一本书就都是你。能明白这个道理吗？就是如此，道理很简单，只要我们静下心来，舍掉实去用根，这叫舍实用根啊，要能明白。